有些出人意料，2018年的第一个爆款综艺竟然是湖南卫视的《身临其境》。昨天播出的第6期全国网收视率 1.08， 收视份额 7.35， 3网第一，热度持续领跑，9大热搜词组团上榜 ，Top 10雄占7席。这样一档没有演员互撕，没有导师争吵，没有什么戏剧冲突，节目形式有些老套，专业性、知识性大于娱乐性的节目，居然圈粉无数。同样属于演技综艺类节目，观众不可避免的要将其与演员的诞生做比较。芒果台就是喜欢拿别台导师的阵容来当选手 PK， 以声音的名义 PK 演技之类的评论络绎不绝，业内专家更是如此形容两者的区别。如果说演员的诞生是给演员一个宽阔空间，身临其境则是看演员在针尖上表演，用经典飙戏，以声音传情。招名演员李雪健曾经有说过这样一句广告词：没声音，再好的戏也出不来。可见声音艺术在戏剧表演中的重要性。事实上，身临其境中每位嘉宾能用台词演绎出让观众耳朵怀孕的配音，是在深刻把握人物心理和情绪基础上，重新将故事精心演绎了一遍。尤其是当经典影视作品片段再现时，高水准的声音与画面情节的契合，带给观众深深的震撼。嘉宾尹正为电视剧《士兵突击》配音时，以恨铁不成钢的心态和语气，掷地有声的训斥许三多时，连就是个人就站在这，他比那个房子还高，比那树还高，伤痕累累，他从来都不倒。几句话形象勾勒出7连战火纷飞中坚定不移的信念、韧劲和勇气。其后一句我瞧不上你知道吗？你有兵的表，你没有兵的里，将7连连长高层的期待、疼惜、责备等多重混杂的情绪和心理表现得淋漓尽致，呈现出堪比原声重现的震撼级演绎。不仅现场观众一致鼓掌欢呼，张丰毅老师第一时间竖起了大拇指，孙强更是直言，我见到他尹正是一个文文弱弱的小男孩，居然配起男子汉来，也是那么铿锵有力，满满的正能量溢出屏幕，振奋人心。魔力之声环节，招名配音演员和主持人王凯串场时，对经典片段刘健解说刘翔第一次打破世界纪录那一场时的演绎也是相当传神。刘翔处于领先位置，刘翔赢了，刘翔创造了历史12秒91，一个黑头发黄皮肤的中国人成为了世界飞。紧张的节奏，激动的语调，迅速将观众拉回了奥运会刘翔夺冠的现场。张丰毅进了马拉加队，最后时刻成功翻盘，1分险胜。孙强好球漂亮，惠若琪把球打中了中国队，夺得了冠军。中国姑娘好样的，好演员光用声音就令观众血脉奔张。体育竞技给人带来的自豪感、荣誉感从心底油然而生，用匠心雕琢，以专业呈现考验演员台词功底，揭秘幕后配音工作，是身临其境的一大看点。但更深层次彰显出来的是声音工作者们精益求精的匠人精神，以及对艺术品质的极致追求。张丰毅在长沙竞演当天咳嗽、发烧、浑身疼、脑袋疼，他在打完点滴之后直接奔赴录制现场，即使是烧到39度且没有任何彩排的情况下，张丰毅依然以极强的声音创造力和塑造力出色地完成录制。他在节目中分享经验，要把台词说清楚，最重要是平常要练习。我们在学校的时候，有的绕口令，每天要练30遍 Halip， 练得每天嘴唇都是麻的，还直言即使生病也得坚持下来。所谓戏比天大，做好老演员的表率作用，把观众把艺术看得比天大，说到底是戏德，是艺品与人品的一致性。认认真真演戏，踏踏实实做人的演员，怎么会不惹人生爱，不令人重拾对表演艺术的敬畏？从某种意义上说，身临其境通过嘉宾对声音、
台词的精准把握和动人演绎，给观众带来了一出出声情并茂的戏剧故事。张丰毅、尹正、左小青、孙强一个个眼泛泪花连麦出演的《飞跃老人院》，将老人们孤寂的心理、倔强的情绪、顽强的意志和不服输的生命力自然表露出来，轻而易举地引领现场观众进入了角色。随着一首《时间都去哪儿》和龙应台目送的片段，将节目主题和观众情绪推向了高潮，现场观众纷纷落泪。这些优秀演员以过硬的台词功力，华丽丽的让观众为之折服，深深赞叹，展现出演员的深厚实力和专业素养，更凸显出节目组精心编排的苦心和匠心。